个货呢？你替我拿回去吧，拿30万赏金，好好跟你凑几个。不答应给我2万。我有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人生這世愛似笑和逝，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奴隸。是我多麼的想貪，但我偏偏只得無盡偷慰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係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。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友關係，為在暗內愛你暗裏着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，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徘徊在目光內，你會察覺到我根本寂寞難耐。